不可能的，不可能，我才吃一点点烤肉，不可能，有吗？你是感觉错了，有吗？不可能的，我没变胖啊，有吗？现在流行都这样子，两件干，你们好丑！现在流行真的是这样，你不能两个穿差不多长，而且里面越长，这层次感才出来，才是 fashion。小胖是谁？小胖是谁？小胖是谁啊？完了，小胖是谁？小胖是谁啊？小胖是谁啊？最近有个厂商找我联名做手表，我的一个专属手表。真的假的？这么胖的也在手表里面？哈哈哈哈！哈哈。